大家为着要减少浪费哦，有愈来愈多食物银行把这些资源用来帮助弱势。虽然高雄市目前已经有11间食物银行站，也毋过偏向嘛是个真欠缺。社会局是表示讲哦，除了有食物银行，都有食物更加行动的柑仔店来照顾这偏向弱势的民众。三明区这间食物银行有侪物资，亲像米、饼等等，拢是民众企业的爱心，将物资捐来银行遮，互弱势民众会当来领。其中也有几项被告嘅食品甲民生用品，现场会特别标明，代替时段来领不做期服员就讲，伊来领会当食物件，嘛是会注意效期。不用期限啦，嘿如果要到啊，来紧叫因来紧食啊。嘛是会先过滤啊。冷冻的物件是冰的物件吼，阮的志工吼，拢会按照咱自家来共款处理的方式吼，甲伊保持。根据统计，台湾食物浪费量大约有384万吨。高雄市社会局为10年前结合民间成立第1间食物银行了后，高雄市拢总有11间实体银行。不过有议员认为，目前食物银行收过少，尤其是偏乡的地区，加上民间食物银行政府管袂着，市府爱加强宣导，要求卫生单位爱抽查。咱免来去媒合，搁较济会当提供这食物的，无论是实体罐头的，还是新鲜的，这水果等等，这拢要经过一套标准的方式。通过社工的评估之后呢，也会发放食物券，让民众呢可以到量贩店或者是超市呢去兑换。针对食安的问题，社会局表示讲，为107年就推出食物券，弱势家庭会当去超市换果子、便当，避免食物的过期。另外，嘛有行动的柑仔店，定期巡回10来偏乡，互弱势民众会当家己选物资。记者钟义辉、顾昭荣高雄报道。